你先吃好吃的，二哥你就吃火锅吧。还是你妈对我好吧？先来一串。哎呀，这串怎么是空的啊？这啥也没有啊！你别笑。完了，全都是空的。吃火锅，算了这样，让他吃空气去吧，我来吃这些火锅。嗯。刚才还说妈对你好呢，现在又来抢我的火锅吃。辣了？嗯。你讲这正宗纯牛油锅底的，当然辣了。嗯。咱俩一起吃呗。嗯，你吃这个，这个。嗯。一天天就知道欺负我。嗯。还不够吃呢，他家的川粉可好吃了 ，Q Q 弹弹的。嗯，这得抢我的。嗯，挺好。真不想搭理他，这川粉也太香了。嗯，啊，真香，哎呀。嗯，家人们，给大家介绍一款正宗的重庆自热火锅，它呀是纯牛油锅底的，每一份啊自带一个川粉包和一个蔬菜包，你在外面买这样一盒啊，至少15到20块钱。今天啊，我直接给你发两盒，这样再加两盒啊，这样吧，我再加3盒，直接到手7盒啊，才39.9块，一盒才合5.7块，真的是巨划算。你吃完之后，哎，也不用刷锅了，也不用洗碗了，对吧？东西啊，给你放在下方小黄车了。喜欢吃的可以多囤几单。嗯，你吃火锅吧，我给你预备好吃，你咋不吃呢？啥好吃的，啥也没有。儿子，你看看。啊？嗯，你要手机？手机，哎呀。